这个车有没有共振哈？这个车有个很严重的共振，你看这水不停的在动，就是尤其是在驻车的时候，而且呢，你会很明显的被它就是震的那种脑壳疼。这个车，这个 RAV4 它是有这个毛病的，就很明显。如果说你把这个空调关着，现在窗户也是关着，然后你会听到那种很闷声的那种感觉。我现在把 Auto Hold 打开，然后我把刹车放开，这有个东西在咚咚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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那种感觉在响，好奇怪啊！我的车遇到一个问题了，就是那个发动机有点就是震动跟平常不一样，平常是哒哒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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，很有序的那种哒哒哒哒，但是呢，现在就是明显有异响的那种，然后发动机的那个什么抖动频率不一样，就引起了整台车在共振。我现在把发动机停下来了，然后我再打火找一次看看是什么情况，估计要去 4S 店找一下原因了。对，还是有共振。这个水，以前这种水哈，在这里它的那个震动频率不是这样子的，没有这么严重。这回这个应该是要进厂修一下了，很明显的那种咚咚咚咚咚咚的那种声音。啊，好吵的敲杆声呐！要检修了，应该是。本来这个是没有震的这么厉害的，应该是要检修了，要去一次那个什么 4S 店看一下是怎么回事。之前没有这种敲击声这么吵的，对，现在就是变得很吵起来了。我先开回家吧，反正它是现在不趴窝。但是等我那个开回家以后看看是什么样子，然后周末有时间去把它那个准备一下。对，很明显的敲击声，而且这个震动起来这个频率不一样，跟之前发动机生病了应该是。对，这个也是明显不一样。OK， 然后我会继续更新。